来，我们今天来到这个 New Jersey 的这个州政府哈，州政府这里是它的州府哈，你看它写的 New Jersey State House，哎，它这个城市叫 Trenton 哦，Trenton，看没有？Trenton 啊，看没有？它就是，看没有？Trenton New Jersey 哈，然后这是它州政府啊，州政府整个它的 building house，所以我们来看一看，参观一下 New Jersey 的州政府哈。就在这周围都是啊，这旁边的房子啊，你看没有？以前的，好传统啊哈，就是至少一两百年了嘛，两三百年了。哦，他这边还有，你看他这还在修啊，他州政府的 house，不错的，这旁边在修啊，看整个一大的这个，这是传统的 building，这是传统的哈，它还有现代的，传统和现代的结合。他这里你看在修啊，哎，州政府的 house 啊，然后他这儿有一个雕塑啊，这个自由女神像啊，你看，他这房子都是英式的啊，一两百年的英式的房子啊，哦，看没有？这一个雕塑，他写的这个 Victoria，看，哎，维多利亚。维多利亚女神，看，她是这个是英国的嘛？看见没有？英国女神 Victoria 拿了一个皇冠，啊，看到没有？Victoria 拿了个皇冠，哎，这就是纽约的这个 New Jersey 啊，这个州政府门前的哈竖的这个，看到没有？它这个是世界，它写的是世界大战嘛，第二次世界大战的 Memorial，二战的 Memorial 哈，这正面是个维多利亚的雕塑哈。就是世界二战的这个 memorial 哈，然后呢前面的那边啊，你看这旁边啊有一个那个托马斯爱迪生的那个 college 啊学校，托马斯爱迪生的学校啊叫 State University 啊，看这个整个 building 就是啊。托马斯·爱迪生的 University，整个 building 都是，然后这旁边一个花园，我们今天来到这个Trenton 哈，就 New Jersey 的一个城市啊，它的州政府哈叫 Trenton，看它这里有一个介绍哈，在哪个位置哈，Trenton Story 啊。他的那个故事哈，他在达拉维尔 River 旁边哈，你们有 Jersey，然后这旁边，然后这旁边有个公园哈，就是他的那个城市的图哈，看到城市有好多名人呢，啊，从一六多少年开始哈，一六多少年就开始这各个的名人都在这儿出现过哈，包括这个爱迪生，还有叫什么的，哎，还有什么那些。名人啊，都在这儿出现过，然后这他们这是州立这个大学，就叫爱迪生这个，看，爱迪生州立大学啊，来我们看一看，哦，这旁边有一个广场，然后这紧接着就是州政府了嘛，这紧接着旁边的州政府啊，州政府的 building 啊，这旁边还有这个广场，来看一下这个。爱迪生 University 这里，而且这整个 building 都是哈，看没有？哦，他这儿写的有吗？啊，托马斯，爱迪生 State University 啊，看没有？爱迪生托马斯州立大学啊，就这里边，这个整个 building 都是。哦，他这儿好多，你看有 library 什么东西介绍哈，艺术的，主要介绍就是他的 Main Street 啊，看他这红的这个标记了的嘛，这多，哦，这个看，这整个 building 啊，好传统，就说爱迪生托马斯的这个 building 啊，和这个大学的 building 看，19世纪的建筑和钟，看他这门口写的有托马斯爱迪生 State University 啊。然后这 college 嘛，就叫城市的 Trenton 这个城市的哈，
很传统的，看到没有？这个建筑啊，19世纪的，它这个城市的历史，它就是纽这个城市就是纽泽西的州府啊，纽泽西的州府，然后这边都是金融啊，金融大楼和金融街哈、啊，你看那边啊，高楼大厦全是金融的银行啊。来，我们看看这附近，周围走一走，你看它这些建筑啊，都是19世纪的传统的英式哈、啊，纽泽西州立的州政府，州政府的这个所在地啊，大学啊，还有就是比较主要的一些建筑啊。这下面是运动场公园啊，然后下面就是高速了，就是这是老的这个州府大楼，这是最老的这个州府大楼啊，它现在在修，然后旁边还有新的啊，所以我们在这儿参观一下纽泽西的这个州政府啊，就是 Capital House， 看一下，新泽西的话，它这里还是建的比较早，这城市啊，17多少年就开始了哈、啊，所以它这儿有很多，这个英国这个殖民地啊。过来的一些传统，哦，你看这老钟啊，传统啊，这好多都是英式建筑啊，至少有几百年了，好，我们看到了哈，这是纽泽西的州政府哈，叫Trento， 看纽泽西的州政府，看没有？State House， 他说还可以参加的 Tower 哈、啊，整个州政府大楼，哇，还是很气势的哈、啊。这旁边有一系列的建筑，来我们参观一下哈、啊。这纽泽西的州府来看一看，它这是老式和新式建筑这个。融合了哈，这左边啊，这房子全是老式的，至少有200-300年的啊，看没有？哦，这里看没有？哇，好气势！这是州府大楼的两边，看一看，州政府啊，政府大楼的 Capital 这两边，哇，好漂亮，来，我们再往前面看看，走走看。哦，这是地下停车场。Capital Company Parking， 它是它的州政府的 Capital。哦，它这儿的州的那个 Library 看，纽泽西的州的 Library 哈、啊、，New Jersey State Library。还加上他这个大学嘛，爱迪生托马斯爱迪生州立大学也在这里啊，因为托马斯爱迪生是纽泽西的名人嘛，所以他除了他的工厂而外，他在这里，叫爱迪生这个在一个爱迪生的镇上，他这儿还建了他的大学啊，哦，看，哦，这就是他的 library， 看，哦。我们在这儿参观一下啊，那边是州政府，就是这边是 library， 还有它的那个博物馆 museum， 看 museum 在这里，看没有？这边是 museum， 这里是，这是 museum， 州政府的 museum， 然后这边是 library 啊，这是它州的 library， 纽泽西的州 library，
我这下面一个圆顶的，不知道是什么啊。我看看这纽泽西的 Muzi 对不对？免费的，嗯，都是免费参观的啊。Muzi，哦，它是外面摆了些东西。哦，看，这是纽泽西的 Muzi 嘛，啊。Muzi 州的 Muzi， 嗯，州政府的这个博物馆，哦，然后正对面就是下面就这儿写的州的 Library， 图书馆，嗯，来我们看看它周围环境，这是它图书馆，哦，它这里有一个圆形的，下面可能又是修的不知道什么。哦，哦，他这下面修的，你看接了高速，哦，就他的那个德拉维尔河嘛，哦，那旁边下面，德拉维尔 River 啊，德拉华河，嗯，哇，不错的，不错的，看一看，参观一下啊，纽泽西的州政府，州 Library 哈、啊，哦，还是蛮气势的修的，嗯。就到相当于纽约的那个 Albany 一样啊，纽约的州政府在 Albany 啊，也没有在纽约市啊，新泽西也是，这就是它的州政府的地方，州政府的这个地方就在这里，嗯，好，我们往这边再看看。修的还是不错的感觉哈，还是蛮气势的。纽泽西的州的话还是算一个大州吧，对吧，嗯，纽泽西 州本身不大，但是纽泽西的话就是还是它因为有很多工业的东西在这儿，嗯，算一个工业城市吧，还是蛮富的，你看，哇，修的好漂亮，你看这里州政府这个好气势，看，嗯，州政府大楼哈、啊，哇，真的蛮气势的。在这边来看看，环境蛮好的，纽泽西本身叫 Garden State 嘛，花园城市啊，所以环境治理得很好，真的像花园一样啊，整个纽泽西都是叫 Garden State。 哦，来看看这周围环境，哦，蛮不错的，哦，这旁边就是高速嘛，哦，旁边高速连了各个地方啊，哦，这旁边就是那个德拉维尔 River， 嗯，德拉华河啊，哦，哦，那旁边那个就是德拉华河嘛，德拉维尔 River， 嗯，哦，蛮长的，还蛮宽的啊，好像。这是纽泽西的州政府，哦，来参观一下它的 capital， 哦，真的不错嘞，哦，在德拉华河旁边，哦，这个城市叫 Trenton， 嗯，哦，他这里，哦，这州政府他们在修啊，老的州政府他们那个。那个顶上啊，你好漂亮，
哎，就是他现在在修，在维修。但从这后面看得到哈，从后面看得到。哦，我们现在在高处，所以看得远，站得高看得远，看到整个城市哈。Triton。哦，在这旁边也是，哦，旁边啊，嗯，这就是州府，州府大楼，嗯，这以前的老州府哈，现在前面在修，这后面还看得到哈，金光闪闪的，嗯，哇，漂亮。哦，这可以下去，看，这可以下去。那边这个城整个城市啊，在这儿看得好清楚，嗯，站得高看得远，好漂亮，capital， 哦，这是New Jersey 的 capital 哈，嗯，哦，这看得清楚，德拉维尔河嘛，哇，好漂亮，这是河边风景很漂亮的哈，然后高速也就在旁边。所以我们来了解一下啊，New Jersey的州府、州政府、州的那个 capital 啊，嗯，以前没来过哈，这也是第一次，我们也是第一次来访啊。我们看到哈，这是这个New Jersey州政府哈，周围的房子和 building 哈，这里。这是 library 啊 ，library， 周围哈、啊、还有 museum 啊，博物馆什么的，嗯，这有一颗，又是个钟，自由钟，哦，还有一些雕塑，啊，有一些雕塑，啊，有这些 museum， 艺术 museum 啊，艺术博物馆。可以看到它的科学什么呀？科学，历史、艺术哈、啊、，science and history and art， 看没有 ？museum 可以在这里看到哈、啊，这纽约市的，嗯，哦，哎，我们在这坐到汽车上哈、啊，看一下这个Triton 这个城市哈、啊，城市风光，这是它的历史街啊，最主要街就是 Broad Street 啊，看一下。好，我们坐到车上看看这个城市，哎，城市的风景啊，嗯，它的街景。church 啊，他们这个老式 church 都是英国式的哈，英国式的建筑，英式 church， 嗯，是以前的那个最早的移民啊，也在这儿修的，嗯，传统的这个 church。OK， 哦，这里是他的那个火车站了啊，火车站。
Train Center 了哈，看哈，这就是它的那个 Train 的那个 Train Center， 看没有？哎，就是它的那个乘火车的地方哈，它州政府的哈，这是它这个是新泽西的州政府的这个火车站啊，来看看这旁边的大楼哈，看它的大楼 ，Public。看看周围环境哈 ，Clinton， 然后连到这个连到高速上的哈 ，Clinton， 这旁边还有一个小火车，那个小火车就是到那个大西洋城的 Atlantic 的那个 City 去的哈，从这儿可以乘火车到 Atlantic City 啊，看里面的小火车啊，好，我这儿有个标志，看到这写的有啊。看没有 ，Triton Train Center， 看没有 ，Triton Train Center， Train Center 啊，就是它的这个整个这个火车站啊，火车站，看看周围环境，对，我们是从纽约啊乘火车过来的，很方便的，大概是乘到这儿需要一个半小时吧，对，一个半小时。哦，这是它的那个 Train Center 哈 ，Information Center， 来看看这周围环境，Rail Center， 走。走，我们现在是乘它的这个火车哈，回纽约的这个方向，很方便的，它这是这条线的这个最后一站，啊，这条线的这个，最后一站就是它的州政府哈，这阵等车在这里等，来我们看这个纽泽西的这个地铁的这个 train 的这个图哈，你看它有六七条线，我们今天来的是在这儿，看没有，在这里啊 ，Lost Courier 看没有，在这里 ，Train Transit Center 在这里，你看到没有，它一共有七条线哈，就是往南的一条啊，看没有，然后上面就是那个普林斯顿，我们这儿到普林斯顿去哈，普林斯顿。在这儿啊，然后来看看这旁边的，马上就要来了，看没有？走上来。然后这个纽约的这个媒体在这儿，你看，这个媒体的话，它是到华盛顿的，看没有？到华盛顿的，也在这儿，看没有？都在这儿。但是我们去纽泽西的话，就不要上错了车就是了。纽泽西的就在这边，但是它都是用这个车站，就是媒体的，把它各个经营的不一样啊，公司经营的不一样。哦，它有时间，看没有？看那个牌子就知道，看那个牌子在这买票啊。所以我们看一看整个这个情况。